现在我是来到了沈从文笔下的边城了，湘西茶洞古镇。这是一个一脚踏三省、鸡鸣文三地的秘境古镇。清水江在这里穿流而过，隔开了湖南茶洞与重庆红安，也藏着边城里最干净纯粹的人情与风景。今天我们就沿着白塔、翠翠家、翠翠岛、茶洞古镇、拉拉渡、红安古镇以及三不管岛，走进现实里的边城。我在2021年的时候来过一次边城，当时我是把车子直接开到古镇里面的停车场，那个停车场很小，估计现在已经不好停车了。所以这一次呢，我是把车子直接开到同心桥旁边的这个停车场，桥对面呢就是重庆了。这个停车场暂时不需要收费，旅游旺季的时候就不好说了。过来游玩的朋友呢，也可以坐那种锦交车进去啊，只需要5块钱。不过呢，我是选择徒步进去。站在桥下面就已经可以看到翠翠岛了。不过从这里走过去呢，有1.4公里，需要28分钟。往这条台阶上去就可以到达白塔，还有翠翠家了。这下面有一个赶羊人哎，来了一群羊。今天的游览一开始就要爬山了，刚刚是从这下面爬上来，到达这里，前方呢还有台阶。不过最先到达的是3省观景台，现在继续往上面走，就是在这里了。3省观景台，上去看看。哇，前面还有个山峰呢，那边更高一点。这个观景台4面都是悬崖峭壁，好危险的地势啊！现在登上观景台来看看，上面的视角呢会更开阔一点。哇，这个阶梯都是很陡哎，相当的惊险啊！哇，这个角度相当不错哎，可以看到边城所有的景观了。来看一下，下方呢就是白塔，白塔的旁边就是翠翠家，中间是翠翠岛，这一边呢是湖南的茶洞古镇，那一边是重庆的红安古镇以及三不管岛。还可以看到中间的拉拉渡，远处就是贵州了。而现在重庆这边呢是开满了油菜花，还有清水江在这里穿流而过，整幅画面呢是诗情画意，非常漂亮。现在我就沿着下方的这条山路去白塔，以及去翠翠家做客。从这里下去的阶梯好陡啊，要手脚并用。站在这个位置啊，还可以看到我停车的那个停车场，也就是这一块空地了。过了3省观景台之后呢，接下来就是向下的阶梯了，走起来呢要轻松很多。再看一下这下方，原来是一个之字形的阶梯。走到这里还有一个忘川崖的观景台，往这边走，也去看看。这个忘川崖是被树给挡住了。为什么叫做忘川崖呢？那是因为以前呢，重庆是属于四川的嘛，所以叫做忘川崖。现在继续往白塔那个方向走去，这就是边城最具标志性的地标了——白塔。我们先来看看沈从文的边城开篇是怎么描写的：由四川过湖南去，靠东有一条官路，这官路将近湘西边境，到了一个地方名叫茶洞的小山城时，有一小溪，溪边有座白色小塔，塔下住了一户单独的人家。这人家只一个老人，一个女孩子，一只黄狗。边城这本书一开始就描写了边城的景色，可以确定秀山红安与花园茶洞这一江两岸就是沈从文笔下边城的原型了。正是这样一本书，让两地名扬世界。这上方还有一个白塔观景台呢。在边城里，白塔就是茶洞的守护神，是老船夫与翠翠相依为命的精神寄托，更是整部小说的意象核心。它矗立在西边的高地上，俯瞰着渡口、江面以及整座古镇，见证着日出日落、人来人往，也见证着翠翠从懵懂少女到默默等待的全部时光。现实里的白塔与小说描写的几乎一模一样，塔身简洁庄重，白色的外墙在青山绿水间显得格外醒目，没有复杂的装饰，却自带一种沉静安稳的力量。站在这里望向江面，就会瞬间明白，
沈从文为什么要把故事的起点放在这里？白塔象征着坚守、朴素与不变，就像茶洞人世代相传的品性：温和、善良、重情义、守本分，不张扬、不功利。在白塔的旁边，就是按照小说场景复原的翠翠木屋，现在已经成为了网红打卡点了。这座翠翠屋是严格按照小说当中的描写来还原的居住空间，原木结构，斜顶青瓦，简单的窗棂，门前的小空地，靠近江边的位置，一切都是贴合老船夫与翠翠的日常。边城翠翠屋，现在进来里面看看。这里的摆设相当的简单朴素这个应该就是翠翠的房间了，还挂着蓑衣呢。这里每一件物品都是还原了当年的生活气息。这上面还挂着玉米。这是江边捕鱼的鱼笼。这是一个简单的3眼灶，2个大的用来炒菜，这个用来煮汤。这个翠翠的房间还点着煤油灯呢。这一间应该就是老船夫的房间，里面是比较昏暗。在这里，你能清晰地串联起边城的开篇：老船夫守着渡口，不收取1分钱，风雨无阻渡人过江。翠翠在溪边奔跑，看船，听山歌，和小黄狗玩耍。爷孙2人清贫却温暖，日子像清水江一样缓慢流淌。翠翠的家没有富贵的排场，没有精致的装修，却藏着最动人的人间温暖。有人等你回家，有人为你留灯，有人不计回报地守护你。这一座塔，这间屋，从一开始就定下了边城的基调。这不是一个轰轰烈烈的爱情故事，而是一段关于等待、善良、遗憾与人性之美的岁月长歌。看完了白塔以及翠翠屋之后呢，现在就进入茶洞古镇的核心区，这就是茶洞古镇的入口了。这是一座牌坊式的建筑，这下方呢还有一个巨大的碾房，也下来看看。这个滚轮是石头的，而且呢巨大无比，不过看样子呢好像没怎么用过，应该是专门做给游客看的。这下方还有一个电动的水车，不过这一片呢现在在整改，所以说这个水车也转不起来。这对面呢就是茶洞古镇了，中间是翠翠岛，岛上有一个白色的建筑，大家看一下这是一个什么形状？它就是用《边城》这本书作为屋顶。茶洞原本是湘西一座普通的边境小城，因为沈从文的一部《边城》成为全世界读者心中的精神原乡。这部小说发表于1934年，后来为了贴合小说，在2005年正式更名为边城镇。但在当地人心目中它永远是茶洞，是那个3省交界、自在从容的古老渡口。走在古镇的街道里你会不断地和小说里的场景相遇。老码头是翠翠每天看船等人的地方，河街是顺顺家船总往来的地方，街边的小铺子是当年人们喝茶、歇脚、聊天的场所。茶洞的节奏非常慢，这里的人不慌不忙，说话轻声细语，做事慢条斯理，像江水一样自然流淌。我觉得这种慢不是落后，而是一种守住本心的从容。沈从文写边城最打动人心的，正是这种不被世俗污染的淳朴。在茶洞，你能读懂什么是乡土之美。茶洞不只是一个地名，它是一种生活方式，一种审美，一种人心的底色。也只有在这样的土地上，才能够长出翠翠、老船夫、天宝、罗宋这样干净明亮的人。
这是当地的一些非遗项目，看看这个刺绣，非常的精致美观啊。还有这种银饰、蓑衣斗笠，这个银饰呢就更加的夸张了。这里还有一个翠翠的模型，可以在这里拍个照、打个卡。我在2021年的时候来过一次，当时就看到有一台挖掘机啊，在这里挖来挖去，想不到过了4、5年之后呢，还在挖，也不清楚挖好之后啊会是怎样子的情况。按照这样的进度的话呢，可能要过个几年了才知道了。这里的吊脚楼让我印象非常深刻。来看一下，这些吊脚全部都是支撑在墙面上，而且就在这边呢，还有一个门。假如说这边的江水涨水的时候呢，就可以从这个门呢直接坐船出来了。吊脚楼的下方有一块牌子，写着沈从文旅居地陈列馆，过去看看。这一路上好多旅拍店啊，很多人来到这里啊，都想扮演翠翠来拍个照片。这里有个指示牌，往这边走。这是一艘船哎，现在被改成一道门了，看起来还是有点意思啊。这就是沈从文旅居地了，不过相信啊是一座纪念性的建筑。沈从文在当年呢，确实在茶洞古镇住了2天。来看这里呢，有一句话：这个人也许永远不回来了，也许明天回来。里面就是湘西民居的造型了。刚刚在翠翠家也看到类似的摆设。这边呢，就是有一些照片展。这是沈从文14到15岁时候的模样。1934年完成小说编程。1946年回到北京大学任教，1980年去美国讲学，1988年病逝于北京。这间房里面还有一个小天井，看起来非常的别致啊。不过下方的地板砖呢，就显得非常新了。这一间是卧室，里面是摆放着衣柜、一张床。这个房间不是很大，但是这张床呢就非常精致，上方是雕刻了很多花纹啊。旁边这一间就是书房了，看来平时有人在这里练习书法呀。这里还有一个阳台，外面的景色呢是相当不错，不过就是那台挖掘机啊，在那里弄出很多声响，然后这个河床呢也是被挖得有点乱，相信修好之后呢，景色会相当的漂亮。这墙壁上的瓷砖花纹啊，还是他们湘西风格的，非常美观。看得出来，现在这座古镇啊也是非常的商业化了。不过好在呢，在这里面做生意的基本上都是本地人，所以说这座古镇啊依然是充满生活气息。过了前面这座牌坊之后呢，这条街道啊就是本地人生活的街区了。这些竹制品非常漂亮啊，小小的竹篮子。看完了茶洞古镇之后呢，现在就沿着这条堤坝过去翠翠岛，看一看《编程》这本书的下方啊是什么。其实原来这里啊也是有一艘拉拉渡。不过现在这里呢还在建设当中，所以说这艘拉拉渡啊现在就停运了。这里有一条水位警戒线，当年的水位有这么高吗？那现在就从这边走过去。这座小岛也是因小说而得名，是所有来到编程的人啊必须要抵达的精神角落。里面是有一些壁画，那这个呢就是翠翠跟挪送了，另一边呢就是翠翠跟他的爷爷老船夫挪送跟小黄狗2个人在拉拉渡。这是翠翠的家，一边是白塔，这是一个水碾房，
刚刚在古镇里呢，也是还原了那个场景。月光下的白塔非常有意境啊！这里就是翠翠的小木屋，翠翠一个人在这里守望。书本的另外一边呢，就是一个表演舞台。看样子呢，在一些节日里啊，会有一些上刀山下火海的表演啊。看样子像是金属的哦，而且呢还非常的锋利，禁止游客攀爬。走到这边就可以看到书名编程。刚刚我在古镇里面呢，是看到有一块牌子写着晚上啊这里是有表演。那这边呢就是舞台，另一边呢就是看座。而这一只小黄狗啊，相信也是演员之一。舞台的后面呢就是演员的更衣室。大家如果过来这边游玩的话呢，也可以过来看看这个表演。岛的核心就是那一尊所有人都熟悉的翠翠雕像，少女静静站立，身旁伴着黄狗，目光望向江面远方，姿态温柔而坚定。这一幕正是编程结尾最让人难忘的画面。那个人也许永远不回来了，也许明天回来。翠翠在等什么？她等的不只是挪送，更是一份不确定的未来，一段没有结局的青春，一份纯粹到不含杂质的情感。现实中的我们总是追求结果，追求确定，追求立刻拥有，而编程告诉我们，有些美好在于过程，有些温暖在于守望，有些故事不必有结果。看完了翠翠岛之后呢，就去前方的码头坐拉拉渡，从湖南到重庆。古镇的美食一条街就是靠近码头的这一段。现在先去坐拉拉渡，傍晚呢再回来这里体验一下一口吃3省的感觉。来到边城最不能错过的体验就是坐一次拉拉渡，这是边城里最重要的交通工具，也是现实中依然在运行的古老非遗摆渡。拉拉渡的设计非常简单，一根钢索横跨江面，渡船不用桨，不用帆，不用发动机，全靠船工用木钩拉住钢索，一点一点把船拉到对岸。票价只需要2块钱，从湖南茶洞直接抵达重庆红安。现在登船了，这里2021年的时候呢，就只有1艘拉拉渡，现在呢已经有2艘了，那边还有1艘。手拿救生圈。上船的那一刻，你会有一种穿越感。近100年前，沈从文笔下的老船夫就是这样渡人过江。近100年后，船工依然用同样的方式，重复着同样的动作。江水还是那片江水，渡口还是那个渡口，慢得好像时间从未流逝。它不只是一种交通方式，更是编程精神的象征。不疾不徐，稳稳向前，不计得失，渡人渡己，连接两岸，也连接了人心。在拉拉渡上，你能清晰地感受到一脚踏3省的奇妙。船头是重庆，船尾是湖南，侧面不远处就是贵州。短短几分钟，你就完成了一次跨省旅行。这种体验在中国古镇里独一无二。他们日复一日，年复一年地守在渡口，迎来送往，像极了小说里的老船夫，不问回报，不问名利，只做一件该做的事。很多人坐拉拉渡，坐的不是船，是情怀，是回到边城的场景里，做一次翠翠身边的过客，是感受那种慢到极致，进到心底的古老浪漫。一步之遥，2省相隔，一江之水，风情相通，这就是边城最迷人的地方。地理有界，人心无界。到重庆这一边呢，迎面而来的就是这座雨露塔，上面呢是有很多时代的印记。看一下今天的游客呢，确实很多啊，
很多人以为边城只有茶洞，但其实真正的边城啊是茶洞与红安共同组成的，一江两岸，一边湖南，一边重庆，共同构成了沈从文笔下的边境小城。重庆这边也是烟火气十足啊。我们可以看到，在茶洞那边呢，有很多是吃角角鱼的，而重庆这边呢，基本上都是重庆火锅了。来看一下，这里有块牌子，写着“重庆脆脆火锅”。沿着河边走过去呢，可以看到一脚踏三省的一个广场，可以走过去看看。这里除了可以坐拉拉渡以外呢，还可以坐这一种游船，这种呢是25块钱一个人，带你游览清水江两岸的风光。欢迎您再来重庆。另一边就是渝东南第一门。重庆市人民政府，这里还有一块界碑，上面写着“四川东南门户，车行万里，金登天府，足下咫尺，先入秀山”。而另一边呢，就是川湘黔边城，这一片是红安古镇比较新的区域了。这里有一张导览示意图，现在的位置是在这里。那么现在呢，就要沿着这条红渡路回到老的镇区。刚刚就是从这边坐拉拉渡过来。边城记忆，这一条就是红渡路了。又回到拉拉渡码头这一边了。来看一下，这里有一座白色的房子，叫做复兴银行，可以进去里面看一看。现在已经成为博物馆了。这是《边城》那本书，还有一个老的饭盒。有洋号，哇，还有这种号角。这边还有一个房间呢，地板都塌下去了。还有一个柜子，这边也是一个房间，比较简单，也是放了一些家具。这里还有老的米票。从复兴银行出来之后呢，这边呢就是万年台，是一个古戏台。旁边呢就是有一座三不管岛，这里有三不管岛的介绍，来看看。三不管岛解放前一直是悍匪、山贼、贩命案的逃犯的避难场所。这座三不管岛也是来边城旅游的其中一个大的看点啊。为什么叫三不管岛呢？因为它的地理位置啊，就在重庆、贵州、湖南3省的交界处。任何一方都不觉得这是他的管辖范围，所以说在过去啊，人与人之间有了矛盾之后呢，解决不了，那么就会相约到这个岛上来啊，一决雌雄，看谁打架比较厉害了，然后呢，打伤了谁都管不了。那么现在呢，这里啊已经成为了三不管岛度假酒店了，现在可不是三不管哦。看看这上方的房间，估计在这里住一晚啊，不便宜。红安这边呢，也是充满了烟火气，老铺子依然在经营传统生意。麻辣豆腐不能做，我在做饭去了，我这个麻辣豆腐，还加了折耳根。秀山竹编，这也是一个非遗的项目哎，好精致的竹编啊！还有这种木桶，这也是一个非遗项目。金珠苗绣馆，里面呢是卖一些民族服装。非常有特色。红安这边呢，也是可以吃到这道特色角角鱼，叫3省煮一锅，或者叫做一口吃3省。逛完了重庆红安古镇，现在我要回去湖南那一边了，去体验一口吃3省。现在坐的是另一艘拉拉渡，这一艘要大一点了。这一艘拉拉渡是年轻人在拉，船头和船尾各有一个船夫。
到岸了。这里一整条街啊，都是可以吃到角角鱼，到处都是写着翠翠活鱼馆，茶也是翠茶，翠翠手工作坊，一切都是跟翠翠相关的。这就是《边城往事》的剧组了，晚上就是他们在翠翠岛上面表演。这里有做角角鱼对吧？对。一个人能吃吗？能吃啊，两斤起锅。一个人是多少钱？一个人就是2斤就是90块钱。这个角角鱼呢，其实就是黄骨鱼。这道菜为什么叫一口吃3省呢？因为这道菜完美融合了湖南的鲜辣、重庆的麻香，还有贵州的酸醇。这道菜就是用清水江里现捕的角角鱼，搭配贵州的酸汤、重庆的腌菜，还有湖南的辣椒，一锅炖煮。可以看到汤色是非常的鲜红，鱼肉还非常的鲜嫩，汤汁浓郁。一口下去可以同时感受到酸辣鲜的味道，层次比较丰富，回味无穷。那么在边城除了角角鱼以外呢，还有很多地道小吃，比方说米豆腐，还有油粑粑、腊肉等等。一口吃3省，吃的不仅仅是美食，更是3地交融的文化，是边城最朴实的人间烟火。这一锅鱼大概是有7、8条，重量是2斤，价格是90块钱。这一顿可以让我吃得很饱了。吃完一顿角角鱼出来，现在天色都暗下来了。那今天的湘西边城之旅也要结束了。其实我想说的是，每个人心里都有一座边城，一个远离纷扰、干净纯粹的地方。茶洞与红安就是把我们心里的边城变成了现实。一脚踏3省，踏的是地理边界；一口吃3省，吃的是烟火交融；一生念边城，念的是人心干净。边城最珍贵的，从来不是风景，而是风景背后的人情与人性。它提醒着我们，不管走多远，不管经历多少世事，都要守住内心的清澈与温柔。